嘴骗人的鬼。你知道我爱你吗？啊哈！我知道，真心的，知不知道我很爱你，很爱你。我一直都非常喜欢你所有的作品，一开始到现在。你一讲了严泽欢，马上笑出来。真的嘴骗人的鬼。出现的时候我就很喜欢了。啊，又喜欢了。我看过你第一轮、第二轮、第三轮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一个作品。对于我来说，我看过你三轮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一个作品。谢谢。哦，你喜欢我吗？ Oh baby, love it, love it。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很喜欢，很喜欢。我好像在看你的演唱会一样。是挺喜欢我的吧？嘉尔是讲你骗人。哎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是我爱很多人，你们都知道。是我爱很多人，你们。